头晕不舒服啊，我又看到飞碟了啊，又看到飞碟了，他这样啊，啊，轰，一下子就跳了很高啊，然后就这样，轰，一下跳了很高啊，轰，一下跳了很高啊，斜着下轰，一下子跳了很高啊，轰，一下子跳了很高，哎，现在的飞碟样子就是这一个像那个。大的一个咬的一个攻击啊，咬的一个攻击就是来咬那个空气的啊，就咬空气的啊，这就是他们的新发明啊，在他们新发明啊，在他们的新发明啊，好，你通过这样的方法可以降低那个可以把那个地球上的温度来降低啊，好，知道了啊，好，再见啊，再见。